撞了人还不承认？你怎么把他弄成这样？我没有，是他自己突然上山碰瓷的。失忆？那他什么时候能恢复？不好说。你知不知道我把你叫做多少药费？你起来！从今天起，你就在我店里打杂，直到把医药费还清为止。哦，服务员。愣着干嘛？去啊！最后一次一起等着天亮。这停在里转啊，我告诉你，这里的东西都要收费的，10块。我没钱，不吃东西又没力气干活。我会记账的。小气。你竟敢骂我！啊，没有。啊，老板娘，天气这么冷，给他买件厚衣服吧。买什么买？给男人花钱，倒霉一辈子。我数着一人一人三。给。外套。我是怕你感冒了又要花好钱。笨死了。这么多东西傻大还不来帮忙。连辆车都买不起，难怪阿森会甩了你跟我在一起。很正常啊，垃圾就该待在垃圾桶里。你。听说老板娘之前省吃俭用供男朋友上大学，结果人转头就跟富家女好上了，那女的还是老板娘同学。原来是真的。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不会还没有释怀吧？谁说的？过几天我家家宴，你也来吧。怎么，不会不敢吧？去就去。神神秘秘的干嘛呀？这是你明天不是要参加宴会吗？你呀，只知道挣钱，都不知道对自己好一点。那是我攒的房子首付，你怎么可以？我是想让你出行方便点才。你以为你是谁？凭什么替我做决定？我真是倒了八辈子霉才认识你。滚，有多远给我滚多远！带着你的垃圾给我有多远滚多远！我跟你说过。这车开起来真爽，傻的眼光还不错。昨天我怎么就也不知道他现在在哪？穿成这样挤公交车过来，真是难为你了。让你失望了，我是开车来的。就你？我有车钥匙的。装不下去了吧？应该是落在我男朋友那儿了。竟然还会有男的看上你呀？你是在质疑我的眼光吗？他不是星辰集团的总裁夏天吗？夏总，他是你女朋友？不，是未婚妻。你醒了，老婆。爸，你谁啊？给我滚出去！你昨天可是一口一个老公了。等我结婚了，狗，我想想找一个老公。好帅啊，做我老公吧，我们现在就去民政局。哎，走。哎，我昨晚喝多了才会。我已经当真了。女儿，你们，所以这是我的新女婿。阿姨，我相信我有能力给雨桐幸福。名牌大学毕业了，自己开公司，有车有房。你这条件是怎么看上我家雨桐呢？他长相学历工作可都一般呢。妈，爸催你赶紧回家了。还有我买了些湾仔码头年货到家里，他家不断创新，现在产品种类可丰富了，最适合过年一家子在一起吃了。好，知道你喜欢吃湾仔码头，等过年啊带上女婿一起回家吃。拜拜。谢谢你陪我演戏。反正你缺个老公，考虑一下我呗。他不会真的。不可能不可能，别开玩笑了。我们一定会是一个户口本上的人。雨桐，明天开会的方案就辛苦你了。他一个走后门上位的花瓶，知道你工作能力强就天天压榨你。你呀，就是太善良了。还不是为了工作嘛，就是今晚又要加班了。穿那么少，感冒了怎么办？你怎么？你工作太努力了，我等你等了好久。走吧。谢谢你送我回来。不请我上去坐坐，这不太好吧？想什么呢？他已经有，你是不是以为我这样平凡普通的女生很好骗？你错了。什么？雨桐，雨桐，大半夜吵死了！我不该妄想会有人真心爱我。雨桐，我们复合吧，我还觉得你更好。你凭什么觉得我会一直等你？哎，你不看你什么条件，除了我谁会喜欢你呀？你，哎，别闹了，我知道你是爱我的。离我老婆远点。我们才分手多久就结婚了？
错过他是你的损失。哎，我不会再被这些花言巧语迷惑了。你可是我的投资人，我怎么可能会骗你？刘总，你看一下我的方案。别烦我。你还好吗？先吃点东西吧，这是我最爱的旺仔码头，可好吃了。不用了。没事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战胜困难的，毕竟吃饱了才能继续努力嘛，这包子就当我的投资了。亲爱的，我们走吧。还是来晚了。等我结婚跟我分手，我上哪找一个老？幸好我还有机会。你的温柔，因为你的善良才有了现在的我，对我来说你一点都不平凡，不爱你的人看不到你的闪光点，但是我可以。我的谎言点燃成星和轮廓。妈，原来那是条狗。我现在跟你儿媳妇在一块呢，这和湾仔码头唱好的相信平凡与不凡一样，因为你的不凡让我平凡的生活闪闪发光。夏天啊，他出新歌。雨桐，你把夏天还给我吧。雨桐，你考虑考虑夏天吧，他那么喜欢你，我还有一整片森林呢。其实我，他今天不太舒服，早睡了，我来和你说一声。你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那个，下周社团聚会，美静也会去。算我一个。喜欢一个人原来可以让人那么难过。我们来玩个游戏吧，今晚你忍住不看他，就算你赢，你赢的话他的票我帮你抢。我们总在爱情里死不悔改。来来来，继续啊。谢谢你，我好久没有这么开心了。你赢了，下周我们一起去看演唱会吧。你干嘛？装什么？没想到安可了那么多次。等一下，其实你这样蛮帅的。是吗？雨桐，我先走了。你们在一起了？还没。突然发现夏天还蛮帅的，我有点后悔了。逗你的啦。雨桐，你把夏天还给我吧，他真的很好，之前是我太爱玩了，但是现在我收心了。你们在一起了吗？就算自己痛了，不想你走了。雨桐，谢谢你今天陪我。是不是我太笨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你最渴望的吻才让你忐忑，不爱跳动着的心才相聚。终于找到我的真爱了。哎，这不是之前跟你暧昧的男生吗？他喜欢的是我室友。渣男。雨桐，周末有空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周末要和男朋友去约会耶。你有男朋友啦？那就一起吧，缘了缘，不见不散。小卷，包在我身上。要不还是溜吧。雨桐，哎，你男朋友呢？其实我追赶着世界，闭上眼埋下你的心冷却。你的十二小时专属男友现在上线。你消失也到光照亮我的世界。